快速的来分享一下这次 iPhone 17的手感。这次17 Pro 是真的是非常的圆润，它的边框就跟我现在做通讯的身材一样，越来越圆润。你很懂生存。那这次17呢，真的不是我在讲，真的乍看之下真的很像16，但是它的萤幕尺寸真的变大了。这次的大龙货运局。欢迎加入大龙货运，欢迎大家一起来加入大龙货运局，还是要虾皮，还是要那个什么三商巧福哦，三商巧福是真的蛮漂亮的啦，漂亮的，今天先到这边。